想锻炼上烫斗。就讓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呀吹，吹呀吹。夜涼漸冷心似水，跟他走了極空虛。當天的好早已經變稀如虛，心死了或許，亦曾共對天與居。主相竟說實太累，他輕輕講請放手，愛得太深，我彷彿有罪。就讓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呀吹，在暴風中的雨，因愛他在流淚，獨自所遇地孤單痛苦的廢墟，才明白已失去。就讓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呀吹，在暴風中的雨，是誰在掉眼淚？舊事一早告吹，怎去追？不要追，於掙扎後離去。夜涼漸冷心似水，跟他走了極空虛。當天的好早已經變稀如虛，心死了或許，亦曾共對天與居。主相竟說實太累，他輕輕講請放手，愛得太深，我彷彿有罪。就讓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呀吹，在暴風中的雨，因愛他在流淚，獨自所遇地孤單痛苦的廢墟，才明白已失去。就讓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呀吹，在暴風中的雨，是誰在掉眼淚？舊事一早告吹，怎去追？不要追，於掙扎後離去。就讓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呀吹，吹呀吹。夜涼漸冷心似水，跟他走了極空虛。當天的好早已經變稀如虛，心死了或許，亦曾共對天與居。主相竟說實太累，他輕輕講請放手，愛得太深，我彷彿有罪。就讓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呀吹，在暴風中的雨，因愛他在流淚，獨自所遇地孤單痛苦的廢墟，才明白已失去。就讓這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呀吹，在暴風中的雨，是誰在掉眼淚？舊事一早告吹，怎去追？不要追，於掙扎後離去。夜涼漸冷心似水，跟他走了極空虛。當天的好早已經變稀如虛，心死了或許，亦曾共對天與居。主相竟說實太累，他輕輕講請放手，愛得太深，我彷彿有罪。就讓這大風吹。
出入门恰恰舞，叫做《爱的暴风雨》，一共3组动作。我们在学这支舞之前呢，你可先来教大家2个手势。第一个就是把我们的手臂张开来，大家看到这里会形成3道弯。第一个，我们的手指头、兰花指向上翘，向上翘，不要掉了啊，向上。好，这个位置是往下的，这里是向上，这个是向下的啊，形成这样一个动作啊。你如果手臂掉下来不好看啊，手伸直了也不好看，往上翘也不好看，就形成这个动作是最好看的啊。这是一个动作，还有一个动作的手势就是1、2、3、4啊，这是一个拉丁的一个经典动作。怎么做呢？我们先是右手是竖着的时候，竖着手指头也是翘兰花指。好，竖着的这只手我们往下去绕，好，横着。横着的这只手呢，往上，从上往下竖下来。当然，做这个动作呢，我们手不能超过我们的肩膀，太高了不好看啊，就在这里肩膀这个位置上啊，绕回来，换手，绕回来，换手，换，同时去进行啊。我们学会这2只手呢，2个手势呢，我们就去跳这支舞。准备，首先第一组动作，我们出右脚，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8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组动作大家看到有一个踢脚的动作，这个脚动作一定要把我们的脚背给它绷直了，不能向上翘，向上翘就不好看了啊！看到，然后绷直，对，有一个恰恰舞，再看一遍啊。我们右脚往前先去做恰恰，1、2，做下去的时候，我们的胯稍微向我们的右边去顶一下，1、2、3、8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个手势一定要保持不动，手势不动，踢脚，绷直了，2、后面恰恰步，3、8、4是快的，5、6脚往后放，7、8，对，好，往上，3、2、3、4的时候，手一定要干净利落，放到我们的胯前面，5、6、7、8，4蹲起啊，2、3、4，刚刚我教的这个手势，好，现在快，5、6、7、8，对，这是我们的第一组动作。第一组动作我们要重复去跳2遍。再来看一下我们的第2组动作，也是恰恰步，往我们的左边方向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6，后面要有一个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个动作呢，我们要中间有一个恰恰步，把手伸直90度抬高啊，不要掉了，不好看。再看一遍，伸直，回来的手放到胯这里，伸直，再大，这里有一个恰恰，第一拍不需要恰恰，第2拍的时候再做恰恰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8的手去抬，好，手从头往下去落，绕下去，绕下去，去推，往左边打开，推手，好，从右头下去，左边下去，推手打，好，这个呢是我们的第2组动作，也是非常的简单。再来看看我们第3组动作，左脚起步往前恰恰，这个手还是保持着我们的这个造型，只是这是右手往前，5、6、7、8，1恰恰，2恰恰，左脚后退，5恰恰啊，往后退，再看一遍，5、6、7、8，1加2，3加4，5加6，7加8，好，身体朝向我们的右边。2、2、3、4，身体压下去啊，手压下去，同时去做一个绕跳。2、
再去手放在这里去顶胯，5、6、7、8，3个，再去做手脚，3、2、3、4、5打6、7打8，反过来方向我们右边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是我们的第3组动作，是一个间奏动作。总共3组，一起再来看一遍，从头到尾的3组动作连起来，喊口令。预备，右脚起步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打4、5、6、7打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第2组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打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第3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就是整个完整的3组动作，你学会了吗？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